难民搭船横跨地中海前往欧洲的路是充满致命危机。葡萄牙空军就拍到海上一艘难民船突然起火燃烧，船上难民惊慌失措，跳入海中逃命的惊险瞬间。湛蓝的地中海让人向往，但坐在难民船上逃往欧洲又另当别论。34名难民坐在一艘小汽艇上，后方引擎处在靠近西班牙海岸时突然起火爆炸，火势立刻向船头延烧，所有难民无处可逃，只能跳出汽艇跌落海中。所幸葡萄牙空军通知救难队前来，所有难民最后被成功安全获救。目前还不清楚汽艇燃烧爆炸的原因。联合国今年公布数据，今年死于溺毙或在地中海失踪的难民人数已经达1700人。上个星期一，一艘载着500名难民的木船被大浪席卷时，许多人挤到船的另一头，结果船身倾斜，200人落海，其中30多人死亡。